什么是强者？这是一个看似简单，但实际上很少有人能真正看懂、参透的问题。在这个世界上，人们总是习惯将人分为两类：强者和弱者。强者是那些掌控自己命运的人，是那些驾驭时势、笑傲人生的人；弱者是那些随波逐流的人，是那些被动应对、碌碌无为的人。表面上看，强者和弱者只是实力上的差距，但实际上他们代表了两种完全不同的生存状态，两种截然相反的人生态度。强者深谙生存法则，懂得弱肉强食的道理。他们不相信运气，只相信自己的努力；他们不屈服于命运，只服从于内心的选择。他们明白，这个世界没有公平可言，只有不断提升自己，才能立于不败之地。弱者则陷入自我怜悯的泥潭，习惯于用环境、运气来解释自己的失败。他们把自己的命运交给别人，把希望寄托于幻想。他们总觉得社会亏欠了自己，却从不反思自己有什么不足。强者的视角是居高临下的，是直面惨淡人生的勇气；弱者的视角是自怨自艾的，是逃避现实的懦弱。强者不断进化，从社会底层一步步攀爬上来，哪怕遍体鳞伤，也要活出尊严；弱者原地踏步，即便有了好的机遇，也难以抓住，他们注定平凡一生。当然，没有人生来就是强者或弱者，我们每个人其实都拥有成为强者的潜质，关键在于你是否有这个觉悟，是否下定决心去改变自己的人生轨迹。在我们进一步探索之前，别忘了关注才知道并点击小铃铛，我们将继续揭示更多关于金钱的真相，助你迅速实现财务自由。要成为强者，首先要了解人性、规律、文化属性这三大生存法则，它们构成了这个世界运行的内在逻辑，决定了一个人成败的关键。人性，人性是一切行为的根源，每个人都有善恶两面，都有欲望和理性的矛盾。当欲望战胜理性时，人就会堕落；当理性战胜欲望时，人就会进化。强者从不否认人性的复杂，但他们懂得如何控制自己的欲望，懂得如何在复杂的人性中掌握主动。人性中最根本的驱动力之一就是利益。人们常说感情至上，认为亲情、友情、爱情都应该无条件付出，但强者却明白，感情往往只是利益的附庸。没有利益的驱动，再深厚的感情也经不起考验。试想，如果你的父母身家上亿，你是否会对他们百般孝顺？如果你的朋友飞黄腾达，你是否会加倍巴结？如果你的爱人家财万贯，你是否会加倍谄媚？这就是赤裸裸的人性。强者之所以能成为强者，正是因为他们看透了人性，从不被情感的假象所蒙蔽。他们遵从人性，顺应人性，利用人性，让人性成为自己的力量源泉。当你跟孩子谈感情，要他孝顺你时，你有没有想过，生他养他不过是在满足你内心的情感需求？你有没有征求过他的意见？孩子对父母的感情从来不是无条件的，而是建立在利益的基础之上。当他意识到你再也不能给他带来利益时，他就可能毫不犹豫地离你而去。然而，人性并非只有利益的一面，人性中还有道德、良知、同情等高尚情操。一个只顾利益的人，终究会成为一个薄情寡义、不择手段的人。真正的强者，不仅能看透人性，还能驾驭人性，升华人性。他们明白，利益固然重要，但道德和情感同样不可或缺。只有在利益和道德之间取得平衡，才能成就一个完整的人格。此外，人性还有善变的一面。同一个人在不同的环境和处境下，可能会表现出完全不同的人性。一个在逆境中为了生存而变得残酷无情的人，可能在天时地利人和时重新焕发善良和宽容。一个昔日仗势欺人的小人，也可能在生命的某个节点幡然醒悟，走上改过自新的道路。强者深谙人性的多面性，从不轻易下定论，而是给人以改过自新的机会。总之，
人性是一个复杂的命题，没有标准答案。每个人对人性的理解和态度，都深刻影响着他的为人处事之道。一个合格的强者必须正视人性，接纳人性，同时又能超越人性，引导人性。你只有彻底了解了人性，才能真正掌控自己的命运，进而影响他人的命运。这是一个需要终生修炼的课题。只有不断反思，不断突破，才能在人性的迷宫中找到通往智慧和力量的道路。规律，规律是客观事物的本质联系，是自然和社会的运行法则。懂得规律，就等于掌握了成功的密码。强者之所以能笑傲人生，正是因为他们掌握了规律，能够随着规律的节奏起舞。在自然界，适者生存是一条亘古不变的法则。大鱼吃小鱼，小鱼吃虾米，这是一个永恒的食物链，不以任何人的意志为转移。同样，在人类社会，强者主宰弱者，也似乎是一条不变的真理。历史上，那些呼风唤雨的帝王将相，那些叱咤风云的商界巨子，无一不是顺应规律的结果。他们懂得弱肉强食的道理，懂得不破不立的道理，懂得韬光养晦、居安思危的道理，所以才能在风口浪尖立于不败之地。相比之下，那些不懂规律、不顺规律的人，即便暂时飞黄腾达，最终也难逃衰败的命运。历史上，那些刚愎自用的昏君，那些只知奢靡无度的贵族，那些安于现状的小商小贩，无一不是违背规律的典型。他们要么不识时务，要么不知进取，要么得意忘形，最终都成为了时代的牺牲品，被历史的洪流无情地淹没。然而，真正的强者不仅懂得遵从规律，更懂得在遵从中把握主动，在顺势而为的同时实现逆势突破。这需要大智慧，需要大勇气，需要大格局。强者深谙进退有度的道理，他们懂得韬光养晦，不会急于求成，但他们也懂得趁势而上，绝不会坐失良机。他们看似随波逐流，实则在暗中蓄势，一旦时机成熟，必将一鸣惊人，攻无不克。此外，真正的强者还懂得在遵循规律的同时，努力去改变和创造规律。他们不甘心做规律的奴隶，而是要做规律的主人。他们深知，规律虽然客观存在，但并非一成不变。随着实践的深入，随着认识的提高，人类完全有能力去探索新的规律，去开创新的局面。正如爱因斯坦颠覆了牛顿的经典力学，正如马克思超越了黑格尔的唯心辩证法，一代代强者在前人总结的规律基础上，不断实现新的飞跃，推动人类社会不断向前发展。总之，掌握规律是强者的必修课。但真正的强者不仅要遵循规律，更要在遵循中把握主动；不仅要顺应规律，更要在顺应中实现突破；不仅要认识规律，更要在认识中创造规律。唯有如此，才能在纷繁复杂的世界中找到属于自己的坐标，成就不平凡的人生。这是一个需要终身学习和实践的课题。规律的奥秘远非三言两语可以道尽，规律的运用更非一朝一夕可以练就。只有怀着谦逊的心态，怀着开放的心胸，怀着执着的意志，持之以恒的探索，持之以恒的尝试，持之以恒的突破，才能真正掌握规律这一人生密码，在世界的舞台上谱写出气势恢宏的人生乐章。文化属性，文化属性是一个人思想和行为的深层次原因。一个人的思想从来不是凭空产生的，而是受到他成长环境、受教育程度、交往圈子等诸多因素的影响。这些显性和隐性的文化因素决定了一个人的价值观和人生观，进而影响了他的思维模式和行为方式，构成了他独特的文化属性。强者和弱者的分野很大程度上源于文化属性的差异。弱者的文化属性往往带有崇尚权威、迷信运气、好逸恶劳、从众心理、缺乏责任感等特征。这些特征决定了他们在人生的竞争中处于劣势地位。相比之下，强者的文化属性则截然不同。
他们崇尚个性，相信努力，敢于负责，勇于突围，富于进取心。正是这些宝贵的品质造就了他们人生的优势，成就了他们的强者地位。一个人的文化属性往往在无形中主宰着他的命运，就好比一个潜伏在基因里的程序，时刻左右着他的思想和行为。一个溺于安逸的人很难成为一个勇于开拓的人，一个甘于平庸的人很难成为一个追求卓越的人。因此，强者总是需要修炼自己的文化属性。这种修炼不是一蹴而就的，而是一个循序渐进、自我革新的过程。他需要主动去观察、思考、比较，然后取其精华，去其糟粕，最终形成自己的独特见解。这个过程注定是艰难的、痛苦的，需要付出代价的。因为在修炼的过程中，你要面对太多的质疑，承受太多的误解，经历太多的失败。但唯有如此，你才能真正突破自我，超越自我，最终蜕变为一个崭新的自己。当你真正形成了强者的文化属性，你的人生就会发生质的飞跃。因为在那一刻，你已经拥有了改变命运的力量，拥有了掌控人生的智慧。你的视野会变得开阔，思维会变得深邃，行为会变得果敢。你将不再是一个随遇而安的凡夫俗子，而是一个运筹帷幄的时代宠。然而，在追求强者文化属性的过程中，我们也要警惕走入另一个极端。强者文化不应该是以牺牲他人利益为代价的，不应该是建立在弱肉强食基础上的。真正的强者应该有胸怀天下的大爱，应该有兼济天下的大德。他们不仅要自强不息，还要厚德载物；不仅要追求个人的成功，还要为他人的幸福而奋斗。比如在农业社会，身体力量可能是强者的重要属性，但在信息社会，创新能力可能会成为强者的核心竞争力。又比如在一个推崇集体主义的社会，个人主义可能会被视为一种异端，但在一个鼓励多元化的社会，个性的张扬可能会成为一种时尚。当然，成为强者不是一件容易的事，它需要极大的勇气和决心。因为在成为强者的路上，你不可避免地要经历3个阶段：悟、行、德。人生的真谛可以概括为悟、行、德3个阶段。这3个阶段既相互独立又紧密关联，构成了一个完整的人生循环。所谓悟，就是洞察人性，认识规律，了解文化属性，从而形成正确的世界观、人生观、价值观。这个阶段看似简单，但实际上却需要极大的智慧。因为在五光十色的世界里，在纷繁无杂的人生中，你很容易迷失自我，很容易被表象所蒙蔽。唯有看透本质，透过现象看本质，你才能真正悟道。悟道需要广阔的视野，你要放眼世界，观察人生百态，你要纵观历史，总结兴衰规律。只有广纳众长，博采众善，你的认识才不会陷入偏狭。悟道需要深邃的思考，你要反复思辨，追根溯源，你要冷静分析，去伪存真。只有深入本质，透过现象，你的认识才不会止于肤浅。悟道需要开放的心胸，你要虚怀若谷，兼容并蓄，你要海纳百川，拥抱差异。只有包容多元，跳出成见，你的认识才不会被禁锢。悟是认识的飞跃，是世界的突破。一旦悟道，你的人生将获得全新的起点。所谓行，就是将正确的认识付诸行动，并在行动中不断总结、提高、完善。这个阶段考验的是你的意志和毅力，因为任何执行都不可能一帆风顺，都必然伴随着磨难和挫折，唯有咬牙坚持，屡败屡战，你才能无往不胜。行需要不畏艰险的勇气，面对困难，你要敢于挑战；面对失败，你要敢于承担。只有无惧无畏，才能破釜沉舟，义无反顾。行需要持之以恒的韧劲，成功从来不是一蹴而就，它需要日积月累的坚持。只有锲而不舍，才能水滴石穿，绳锯木断。
行需要灵活变通的智慧。世界瞬息万变，机会稍纵即逝，只有随机应变，才能见机行事，游刃有余。行是意志的磨砺，是能力的提升。一旦付诸行动，你将在挫折中百炼成钢。所谓得，就是通过不懈的努力，最终收获成功的果实，得到一个全新的自我。这个阶段是对你全部付出的最好回报，因为经过重重磨砺，经过层层蜕变，你已经今非昔比，你已经拥有了常人难以企及的成就，拥有了主宰命运的能力。在那一刻，你会发现，曾经的苦难都成为了你的财富，曾经的泪水都化作了你的勋章。得是一种全新的境界，在这里，你拥有了宠辱不惊的定力，拥有了运筹帷幄的能力。你可以纵横捭阖，可以从容应对人生的一切挑战。得是一种至高的成就感，在这里，你实现了自我价值，你的人生达到了巅峰。这种感觉是金钱无法衡量的，是权势无法比拟的。得是一种发自内心的喜悦，这种喜悦不同于一时的快感，而是一种恒久的、源自灵魂深处的愉悦。它让你感到生命的充实，让你体会到活着的意义。成为强者从来都不是一件轻而易举的事，它需要太多太多的付出。你必须抛弃旧有的思维惯性，必须颠覆根深蒂固的价值观念，必须有逆流而上的勇气，必须有愈挫愈勇的品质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你会经历迷茫，会面对诱惑，会感到孤独，会遭受质疑，但这一切都是通往成功的必由之路，都是蜕变的烈火淬炼。弱者往往在逆境中选择逃避，选择在自我安慰中麻痹自己，但强者却在磨难中选择战斗，选择在不断超越中完善自己。一个人如果连自己都战胜不了，又怎能战胜人生？一个人如果连平凡都甘于接受，又怎配拥有不凡？成为强者的路，注定是一条不归路，因为一旦启程，就再也没有回头的可能。你只能义无反顾地前行，只能不断突破自我的桎梏。这条路也许布满荆棘，但前方却有着无限的曙光。这条路也许寂寞孤独，但尽头却有着至高的荣光。强者从来都不是别人口中的强者，而是自己心中的强者。真正的强者不是简单的看清人性，不是机械的遵循规律，也不是盲目的践行文化，而是在洞悉自我中升华，在不断革新中图强。法国作家罗兰曾经说过，世界上只有一种真正的英雄主义，那就是在认清生活的真相之后，依然热爱生活。强者恰恰是这样一群真正的英雄，他们无惧生活的残酷，无畏人性的丑陋，无惧命运的不公，依然能够热情拥抱人生，依然能够朝气蓬勃地前行。因为他们心存梦想，心怀希望，心向光明。强者的人生从来都不是一帆风顺的，但他们却能从狂风巨浪中砥砺前行，从暗礁险滩中杀出重围。他们深知命运从来不会眷顾那些只会哀叹的人，机遇从来不会青睐那些只想等待的人。要想登上命运的巅峰，要想成为时代的宠，就必须主动出击，就必须发愤图强。强者的世界从来都充满着竞争和挑战，但他们却能在激烈的角逐中脱颖而出，在残酷的淘汰中力挽狂澜。他们明白，这个世界永远属于那些勇于开拓的人，属于那些敢于创新的人。昨日的辉煌已成过往，唯有不断开创，方能立于潮头。强者的胸襟从来都笃信天道酬勤，但他们却不会安于现状，不会自我满足。他们始终保持一颗敬畏之心，始终保持一股进取之志。他们清楚地知道，没有到不了的明天，只有走不完的今天；没有垂手可得的梦想，只有脚踏实地的坚持。强者不仅要懂得谋事，更要懂得谋道。所谓谋事，是只要审时度势，把握时机，善于在纷乱的环境中找到突破口，在错综的矛盾中抓住主动权。
这需要超凡的洞察力，需要敏锐的判断力。所谓谋道，是只要立足当下，放眼未来，在把握现实的同时，不忘构筑理想。这需要高瞻远瞩的视野，需要志存高远的追求。只有在事与道的完美结合中，强者才能真正无往而不胜。当然，成为强者的路从来都不是坦途，从来都伴随着困难和坎坷。但强者不会为此而退缩，不会为此而放弃。他们明白，生命的意义不在于活得有多长，而在于活得有多深；生命的价值不在于拥有多少，而在于付出多少。哪怕前路荆棘密布，哪怕征程艰难无比，强者也会毅然前行，也会坚定不移。因为他们心中有着一个崇高的使命，有着一个伟大的理想。这个使命就是不断超越自我，不断创造奇迹。这个理想就是为人类进步做贡献，为社会发展增光添彩。强者不是天生的，而是后天锻造的。每一个平凡的生命都有成为强者的潜质，每一个普通的灵魂都能在砥砺中善变。关键是你是否有这个勇气，是否下定这个决心。从现在开始，敞开心扉，拥抱变化，解放思想，唤醒自我，放下包袱，轻装前行。用积极的心态去感受生活的苦辣酸甜，用乐观的精神去对待人生的坎坷沟壑，用执着的信念去开创属于自己的天地。不要再让惰性束缚自己的手脚，不要再让懒惰蒙蔽自己的双眼。要知道，生命的长度有限，但生命的宽度无限。生命的意义不仅在于肩负梦想，更在于创造价值。唯有奋力拼搏，唯有持续进取，方能不负美好年华，方能成就辉煌人生。进化是宇宙永恒的主题，革新是时代发展的规律。在这个瞬息万变的世界，在这个日新月异的时代，唯有敢于推陈出新，唯有勇于突破自我，方能立于不败之地，方能笑傲人生巅峰。强者从来都是时代的宠，从来都是社会的中流砥柱。他们用智慧和汗水谱写了一曲曲气壮山河的壮丽篇章，他们用热血和勇气创造了一个个惊天地泣鬼神的辉煌业绩。他们是历史的缔造者，是未来的开拓者。他们的身影在岁月的长河中熠熠生辉，他们的功绩在人类的史册上永垂不朽。强者的魅力在于他们始终站在时代的最前沿，始终引领社会的潮流方向。他们以其独特的眼光发现新的机遇，他们以其果敢的行动开辟新的天地。他们不甘平庸，不随大流，勇立潮头，敢为天下先。他们用实际行动证明，只要敢想敢干，没有什么不可能；只要锲而不舍，没有什么不可及。强者的价值在于他们始终肩负着崇高的使命，始终为人类的进步而不懈奋斗。他们有远大的理想，但从不空想；他们有崇高的追求，但从不好高骛远。他们脚踏实地，一步一个脚印；他们埋头苦干，一砖一瓦筑梦想。他们用自己的智慧和汗水为社会创造财富，他们用自己的热血和勇气为他人带来幸福。他们无私无畏，大公无私，是真正的社会栋梁，是当之无愧的时代楷模。强者代表了一个时代的精神，代表了一个民族的希望。没有强者的锐意进取，就没有社会的长足发展；没有强者的开拓创新，就没有国家的繁荣富强。强者撑起了民族的脊梁，点亮了人生的航标。他们用生命激扬青春，用青春点燃梦想，用梦想照亮未来。他们是国家的中流砥柱，是民族的脊梁。当前我们正处在一个大变革、大发展的时代，机遇和挑战并存，机遇大于挑战。越是在这样的时代，越需要强者挺身而出，越需要强者担当重任。唯有强者才能带领大家砥砺前行，唯有强者才能引领社会奋勇向前。这个时代呼唤着更多的强者，这个国家期待着更多的强者。
让我们携手并进，用我们的智慧和汗水共同开创一个崭新的时代。让我们风雨同舟，用我们的热血和勇气共同谱写一曲恢宏的壮歌。让强者的旗帜在新时代的天空下高高飘扬，让强者的脚步在新征程的道路上铿锵前行。一个人只有成为强者，才能唱响生命的最强音；一个民族只有涌现更多的强者，才能实现伟大的复兴梦想。让我们从自我做起，从现在做起，不负韶华，只争朝夕，以强者之姿迎接新的曙光，以强者之志开创美好明天。努力吧，拼搏吧，奋斗吧，一起成为新时代的强者，一起谱写人生的华彩乐章。未来属于那些敢于做梦的人，属于那些勇于追梦的人。只要我们怀揣梦想，只要我们笃定前行，没有到不了的远方，没有攀不上的高峰。让我们以强者之名，用奋斗书写人生华章；让我们以强者之魂，用拼搏开创时代伟业。愿你我都能在悟、行、德中找到生命的真谛，成就无愧于时代，无愧于自己的辉煌人生。关注我，我是才知道，带你解锁更多金钱的真相。